各位老师们大家好，我是周深。高晓松老师今天跟我说过，就是介绍一首歌，说是没有用的，需要唱。原来的心愿为何有离分，那提着孤单独自寻找心声，只剩简单眼神，笑多少灵魂，誓言谎言一并封存，悬而未决最残忍。暖的一心人，白首不离分，我风雪半生，只愿与你相认。看尽浮浮沉沉，细数晨晨黄昏，一怀温暖是否愈合你余生伤痕。谢谢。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是那一句什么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。但其实应该是愿得一心人，这句话是来自于那个汉乐府里面的《白头吟》，里面写的是“愿得一心人，白头不相离”，是这样一句话。我一直都觉得我唱歌可能会比较飘渺，比较远，但这次这首歌，我觉得是可以，应该是我首次成功的走进了人类的心里的一首歌。